大家好，我是老莫。有朋友让做一下葱香的烧饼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个长烧饼的做法。面粉咱们准备150克中筋粉，酵母2克，一定要把酵母和面粉搅拌匀，发酵才快。水准备95克，加水的时候还是要分次慢慢的加进去，把这个水分完全搅拌匀，让这个面团的硬度保持一致，后面的操作自然就会更顺畅。水加完之后，慢慢的去搓，把它搓成团儿。搓好之后的面团要保证湿度一致，不粘手，然后包起来发面。发酵的这个时间呢，现在天气比较热，一般的话半小时之内。这块面团已经发酵好了，大家可以明显的看到整体体积变大，上面有一点黏，而且能清晰的看到蜂窝。用手扒的时候能够看到里面的这种丝状，就说明这个面团发